那觉得看了现场的月亮，觉得怎么样？比电视上更好看哦。喜欢这个地方吗？今年啊的月亮啊，跑来梅花湖，你觉得月亮漂亮吗？现在这个时间点可能没有那么漂亮，晚上看应该不错吧？我觉得有不一样的意境。晚上来拍可能就漂亮。哼哼哼，好好，谢谢。